五个宝宝可以加主播微信啊。什么表情？刷五个宝宝可以加我的。我的眼睛，谢守护哥点亮，刷五个喵宝就行，哥哥五个，充65块钱刷五个宝宝，还有没有来玩的哥哥？超真心的那种，欢迎宗宇哥哥。搞促销啊，薄利多销啊，因为所以科学道理。谢无心伤害关注，充65刷五个喵宝可以加主播微信呢。五个宝宝直接加我呀，小哥哥。习惯哥哥，充65块钱刷五个喵宝，欢迎人生哥哥。欢迎九九，早上好啊，九九，你怎么又上你这个小号了？嗯，又上回你这个小号了吗？这不是。五个宝宝可以加主播微信的哥哥，欢迎新年哥哥，早上好九九，你这大早上就跑来看我，我好感动啊，好开心啊，哇哦，欢迎你的一档。想我了呗，就是，我是不是可以理解成你想我了？谢小龙哥哥，加油中一个好吗？好的。我可以顺理成章的理解成你想我了。五个宝宝可以加主播微信啊，哥哥。欢迎黎明公子，
播通宵了，九九。我播通宵了，九九。九九，我播通宵了。五个宝宝可以加我的，因为我任务没有过，昨天没有宝宝，我要把昨天的补上来，所以我要突破一下自己，播到中午。这才6:30啊，早着呢。继续啊，哥哥，五个宝宝可以加主播微信的。什么不知道相信谁啊？封存哥哥，你要不要加一下？我吃完啦，喝的粥，吃的鸡蛋。五个宝宝可以加我。人生哥哥，刷五个喵宝宝，好的呀，九九。喜庆一点不好吗？来呀，五个宝宝可以加主播微信啊！五个，五个哥哥啊，五对儿，有五个菜啊！谢谢小哥哥关注哦。